假走，有人就会提议说提早放暑假。和各国驻台人员的交流，而且交流的对象还包含海地和圣露西亚这类邦交国的大使或驻台人员，意义非凡。第二，就是透过体验的方式，行销了我们台北市对身心障碍运动的推广成果。所以你有一个确诊，全班停课3天了。不是那个是幼儿园跟小学放暑假，慢慢这个议题就会出来了，所以要再观察了。最近再观察一下，对。只是说那个配套措施先想好了。好，没问题。就像我们现在目前小学有基本照顾我们也开了185班，有1334个学生，就是送到学校来，因为没办法爸爸妈妈没办法照顾，我们还是做基本照顾，有1334位昨天的数据，所以还是有基本照顾，学校大概还是撑着啦。咬紧牙关大概过来互相帮忙呢。好 ，OK， 先看呢。好，最麻烦的就是学校恢复上课以后的那些配套措施啊，有一个确诊，其他同学怎么处理的？因为老实讲，一个确诊要停3天我的节期就是停上，我觉得这也不是办法。好，谢谢市长，谢谢。好，那就这样。没事那就解散了。